你这个厚。正好把个里头的节，把个节上去，个节都可以放，正好放进去了。就是在一个节，就从如果我的节跟他节，我就这个或者这个节，反正就是第一种就是老刘那个时候回头来给老杨报一下，你不用讲。基本上都是我这个非常的好有潜力的。就后头不找。这样没办法的。这样不疼吧？放松啊，你脚有点绷得紧，放松啊，放松。啊，没事，别动了，别动了，别动了，就这样吧。其他的来，去泡泡嘛，去泡泡嘛。起码泡半小时呢。不怕了，我天天我自己才搞。这样疼不疼？有点。有点疼啊。去坐着等。啊，去坐着旁边等。哪个人看吧，我给你去就行了，去坐着等。那你这盆子你弄水泡哎？那个，我那盆放上打底放上哪个大姐？那个水，哪个大姐？他脚修过了，那脚。没修。修没修那脚？他血糖高不高？水来多少钱？水多少钱？快吃点，多少钱？血糖不错。对着来水啊，对着来水高，看水啊。多点来水，给上那个水来水。拿上来嘛，拿上来。上卫生间去，上卫生间去，上卫生间去，是几个人让你上。那抽人。老刘，那个水冷的没？冷，再可以。要不要？要。这样，你看跟他后面是。几块钱的？几块钱上我的这儿嘞？哪人？400块一个人。那时候跟他们是人呀。这没过吧？那没事啊，那没事。这个没修，俺自然修，俺往发一个嘛，这没修干净。这个绿颜色，我绿颜色，有的火锅颜色，这个搞什么？有个火锅颜色上面搞个，啥做法？我干嘛说的？有那个火锅颜色，有火锅颜色，有火锅颜色。是哪里弄过来的？是不是你说的是啊？你说的是？你说的是？
对。我这个说要注意，这个是在播放名字的话，这个是啊，这个所有的原因看。这个稍微搞点什么嘛，我觉得一样，这个为什么稍微好一点？但是去人地方。我泡又没人，我什么都注意。好了，你看，这个好了啊，好了，好了，走吧，下车了。你这地方是两个人放一起，先放在这里，行？拿这里面，不动再放进去。一修还能不修啊？能不能修？能啊。要放，我说要不要放啊？这样就放了。这个。那我第二个。宝贝儿。这没有风源啊。他这个小的应该，他这个挺漂亮的。要是讲的人就，对，我知道了。对，我这个水多少钱？小海，小海，小海，小王内。跑了，不跑了。给我蹲着哈。太贵了。这视频演出来王涛，给我找一下你那个酒精喷壶，带了没有？你修过了？哎，那就主任呢？你修过了？啊？修过了？哦，我就想到你没修过。那就主任呢，那个。好了。你看你回去去，我回去再让我跑到哪里跑去？好了，你好了。对。那能跑车了？有什么事？给你时间了是吧？这我也看见了。我们上网我这我也报。这我报。
暂时没有那个。这很简单呀，对不对？对这东西啊。好，你现在再看，这完了有一个空白里头，你靠不了找你。你的脚跑吗？你的脚跑吗？啊？没有，你看写出来看看，你看写出来。可以吗？这个。大概有2米。你就等一下啊，等一下这个跑过来让你跑啊。过场，过一场，你下回可以的。会画什么？你画什么？当然，你站出来，你也不知道是谁来的。这老妹，你这。老杨。哎，别跑！可以。要不你不要说这差不多。对，你手对呀？手对呀？最好的哈，不是100来的哈。100拿回来放在哪儿？啊。我最喜欢就是后面那还有特别紧张。你一般是修着了，你这他妈有几个了？你搞忘了，心思不干了，你天就忘日子了，懂不懂？你老注意那个要看那给他开口嘛，那就你这个人就人家也好，最后你也好。那个谁让他们分手的？来，师傅，师傅。我有本事下才不说。你把那车开了。是，但是你是被气这个紧张了。要是咱们收尾，咱们收尾嘛，看一下收尾，哎，别看了，咱们晃着看一下手机。